女朋友要和结婚的几种表现。你别玩了，全是你爱吃的。哦，我爸啊，天天人叫我去吃火锅，我都说我不去不去的，非要叫我去，我吃不饱了。吃完了，那我看着你吃。不用，不用，没事，不吃吧。没事，不用，没事。有那么好吃吗？有啊，还有他那个酸梅汤，那个酸梅汤做的跟别人家不是一个味儿。那可着咱俩吃吃。哎呀！干啥呢？扔啊！扔干啥？你放冰箱里面能吃。哎，谁味儿？用不用这么回购啊？哎呀，老公，你现在不觉得点男人手里自己有钱，硬气。吃饭那怎么还拍上了呢？鱼食的欧都都有，你以为我拍的是你吃饭吗？那啥呀？秀的是你。希望你以后想干啥呀？我想有一个小洋房，家太大，带花园，可以种花，有孩子，有狗，有你，每天打打闹闹，开开心心。没明白呀、啊，媳妇。我们结婚吧！你从我第一眼看见你，就一眼我就知道我沦陷，你就是我的命中注定，往后余生也只能是你。